最有意思啊，也是最戏剧化的场景，今天出现在了德国慕尼黑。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竟然破天荒地跟伊朗巴列维王储会面了。泽连斯基代表的是抗击俄罗斯的最前线，而伊朗正是俄罗斯攻击无人机的最大供应商。这下好了，欧洲和中东已经彻底算是打通了，战队是全面集结，一边呢是美国、以色列和乌克兰，而另一边呢是俄罗斯、伊朗外加，中共战狼正裹着一个花头巾扮狼外婆站在身后。谁也没想到，中东战队啊刚形成，狼外婆和俄爹就内讧了，友谊无上限的这个小船看着要翻。爆炸性的消息啊！俄罗斯的克里姆林宫有一份内部的备忘录被曝光了，普京可能是真的顶不住了，他的核心团队居然向川普政府递出投名状，以乌克兰的和平为前提，提议重返美元结算系统，换取西方制裁松绑和经济援助。想想看，俄罗斯这些年在金融领域搞的最大的动静就是去美元化，那真是大张旗鼓，轰轰烈烈。俄罗斯和中共国之间的贸易啊，90%多都用人民币在结算，现在突然要回头拥抱美元了，这简直就是冷战2.0的翻版重演。当年毛泽东甩开苏联，转身投靠美国，导致中苏分裂，直接把苏联推向了绝路。现在普京这一招简直是翻转版。想想看，如果俄罗斯能源和原材料这个贸易部分回归美元，那么中俄的金融捆绑会瞬间崩盘，金砖国家的去美元化是立刻梦碎。更戏剧性的是，中共应该也是得到了风声，因此他也来了个风向急转。中共外长王毅昨天在慕尼黑安全会议上和乌克兰的外长西比哈来了场亲切会晤，结果乌克兰就宣布，中共国将提供给他们一揽子能源援助，用来修复俄军打坏了的基础设施。中共还特别表示说会尊重乌克兰的领土完整。但谁都清楚，中共同时还在给俄罗斯偷偷输血，等于是两边下注。估计普京和习近平现在都在心里巴嘎巴嘎的骂街呢。